郑和下西洋公元1405年，在中国发生了一件影响后世的大事件，那就是大名鼎鼎的三宝太监郑和开启了自己西下西洋的第一程，从此也让世界上多了一口神奇的井。郑和途径马六甲，与马六甲国王结识，觉得这个国王很有才华，就上书明成祖。紧接着明成祖就把汉宝丽公主下嫁马六甲，为两个国家奠定了友谊的基础。三宝井当时马六甲国王为了给汉宝丽公主制造舒适的居住环境，特意下令在马六甲建立中国居住区，供公主和侍从们生活起居。郑和船队几经此地，而是落脚在这个居住区，久而久之，这个居住区也就被定义为三宝山。不仅有三宝山，在三宝山中还有口三宝井，据说是当年郑和亲自为汉宝丽公主打造的。起初的时候井水浑浊，郑和不管不顾，舀起来一大瓢直接泼完，然后水就变得清澈了。且不说这样传神的故事真假，但是关于这口井，有一件事情是不得不说的。汉宝丽公主三宝井原本只是供中国公主来使用的，后来就渐渐被人们所熟知，甚至于又有了一个神奇的传说。话说当年郑和就是喝了这里的井水，所以才能一次又次一找到马六甲，所以人们就认为喝了三宝井的水一定会再次返回到三宝井来。于是来这里喝水的人们越来越多，人怕出名猪怕壮，井水害怕众人喝，听闻这井有神奇功效，马六甲便想把这口井据为己有，篡改了历史的记载。所以在部分史书上我们可以看到，这口三宝井是马六甲国王为汉宝丽公主打造的。三宝井在后来到了清朝中期的时候，西方国家的航海事业取得长足的发展，包括马六甲在内的马来西亚半岛一度为荷兰和葡萄牙所占据。他们来到这里之后，首先做的一件事情就是派兵把守三宝井，然后紧接着往这口井中投毒，从而在军事上减少当地人的反抗。因为在当时真的有很多人都会来这里取井水来喝。到了后来英国占据马来西亚，为了防止再次因为这口井造成牺牲，就派重兵把这口井严密封锁起来。郑和雕塑到了今天，马来西亚已经成为一个独立的国家，而马六甲也成为这个国家的一个部分。但是这口三宝井依然像是神话一样，在当地人的心目中有着非比寻常的地位。而那个喝了三宝井的水又会再一次返回到三宝井的说法，至今被当地人深信不疑。当年郑和下西洋时建造的这口三宝井本来就是为了方便汉宝丽公主的生活起居，没想到却能在接下来600年里被几个国家互相争夺，成为他们在战争中取得胜利的法宝之一。看到这一幕，也不知道咱们的郑和先生会不会后悔自己建造了一口这样的井呢。好在他如今已经有了全新的内涵，成为了我们华人文化的象征。